天幕下各位小狗男小小，欢迎回到玩木会。今天与大家一同来分享是潮玩类型产品大空工作室出品的大空物种古兽墩墩 WF2024 会场限定版。非常有幸提前拿到了这两款限定来跟大家做一个分享。绿色的版本呢是命名为邪灵，蓝色的版本呢是命名为幽灵。我相信呢，如果是魔兽的老玩家呢，就知道这一次主理人为什么这么设计的。这两款产品的一个原型呢，也是源自于魔兽世界幽冥狼的一个配色。两款呢都是以黑色为峰会作为一个会场限定呢，非常明显的 WF2024 会场限定大空物种。那这一套的发行量呢是88枚，兔子呢照顾了一下之前的老玩家，会留出10几枚产品呢在群里做一个抽奖。这一点呢，我觉得就会比其他工作室做这种饥饿营销的这种限定呢来的好上很多。在其他的国内的工作室里面来说呢，这一点大空确实做的毋庸置疑，做的是非常成熟的。这一次的限量版呢，也会同样带古兽的限定纪念币这个小册子、人物卡。简单给大家看一下明信片吧，我觉得这次明信片做的真的是非常屌。两款呢虽然是用的同样的一个姿势但呈现的一个质感是完全不一样的。背面呢就是产品的一个原画，产品呢本身呢是运用到大量的透明件。先以这个绿色呢来看一下，这款命名为邪灵绿色整体的这个渐变色的处理是非常的到位。从鼻子以下呢是用了10色来做的一个处理，然后外侧呢呈现的是绿色的透明件，上面呢有这种干扫，而且呢在阴影方面的一个呈现处理真的非常非常好看。我很喜欢这个眼睛上的一个刻画，虽然是水贴但是这个水贴呢这种通透感做得很强。而且呢这一次大空呢也听取了意见，在干扫的一个细节方面呢，我觉得处理的会比常规款的处理呢更加的润一些。整体的这种皮毛的质感和刻画呢也做的是非常舒服的。整个环顾一下的话，你可以看到透明件隐约散发的这种通透感，这个绿色运用的是非常好看的。底部呢也是同样的这种骨架上的一个造型，但是呢这个绿色款呢是选用了10色来进行的一个表达，上面呢是有一些熔岩裂开的这种岩浆的一个细节，邪灵。然后底部呢同样是不同的赛博朋克机械结构。内构方面来说呢也是一样的涂装异常的均匀丝滑，然后整体呢可以看到通透的一个细节效果。可以看到这个绿色的透明件仿佛是有一些机械内构的，我觉得这样看呢也是会非常好看的。我们先把这个拿起来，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一次的幽灵。那这一次幽灵呢，相比较于绿色款呢，可能是更符合我个人的一个审美。冷色调本身的这个处理还是很漂亮的。上面呢是这种蓝色的透明质感，而且呢，我觉得这次的透明件呢运用的是非常有质感。据兔子自己说是国外进口的 PU 材质树脂材质要比国内的这个成品要贵很多，但是整个的细腻感也是做的很强。同样的分色呢，这一次呢冷色是做了一个渐变，外侧的这种皮毛刻画呢与绿色版本呢不同绿色版本呢是整个这个前肢做了一个干扫，而这一次蓝色的版本呢做了一个大渐变可以看到前肢这个地方还有一些10色的一个着装，然后到身体一点点做成一个浅色的一个处理。后面的这个质感呢同样也是蓝色呈现的一个透明件的，整体来说呢会更好看一些，尤其配合这个水贴的蓝色眼睛特别有这种幽灵的一个冲击感。同样呢磁吸下来的一个结构，我觉得这两款呢是各有特色的。当然呢作为一个透明件，重点就是透明的一个通透感。接下来别眨眼，我们来看一看整体的一个效果。从光影的角度我们来看一下，光源接近的时候这个透明的感觉就像能量在蓄涌的时候，可以看到所有皮毛的底部层次和纹路一点点开始涌上来。然后呢环顾一下你可以看到整个从里面迸发的类似于像火焰一样这种生命力极强的这种质感呢就一点点在上升。从这个角度来看呢，这个古兽的机械结构里面也透露出狼的一个细节，仿佛这里面的机械呢都在生命的涌动着，这一点真的很漂亮。这个狼的一个质感很强的一个冲击感，非常棒，非常漂亮。再看一下冷色的这个线路仿佛在冰天雪地里的这种，或呢它地台的表面呢也是配合着这种冰雪的一个质感，很强的一个立体感侧面的视角同样也是
很好看。透明件的这个东西真的是非常耐看，也非常好看的。看这个感觉是不是特别有幽灵的这种冲击感？看这种，哇塞，真的特别特别好看啊！漂亮，特别漂亮，两款呢都各有特色。这次的涂装呢，我真的是很满意啊。兔总在透明件和做旧上面呢，折中之后的一个视觉效果，哇塞，真的超级强，光影感啊，一下就拉。今天呢，就找一个简短时间啊，来跟大家分享这一次大空工作室大空物种系列的古兽墩墩2024 WF 限定产品，这两款透明的狼确实个顶个的漂亮。那今天视频呢，我们就做到这儿。如果感兴趣的话，还可以上现场去看一看有没有这个现货。我继续去欣赏我的漂亮小狼了。我们下期再见了，拜拜。